讲话啊。讲什么？走，一边去哪里？我不知道。什么玫瑰园？当然是七里香玫瑰园啊。对，是吧？这个，哇，这个这么帅是谁啊？反正不是你。靠腰。这就是满满的玫瑰所打造的一个园区。哎，这里其实还蛮不错的。它太有菜了，我们上次做的那个，对啊，哇，它好漂亮哦。它在长像玫瑰花哎。它这边其实蛮大的。门口就会有个导览图，它营业时间会在于8点半到5点的时间。对，然后我们现在开始，刚才就在5号的宫廷玫瑰区这边。对，然后进来的话就是可以看到玫瑰故事馆，然后左侧方就会有一个厕所。真香。它一开始门口进去的右方啊，它有介绍玫瑰花。然后我现在这边是那个它故事馆旁边的一个玻璃馆，对，它里面是一个用餐区啊，对，那它在这里面有在卖茶类啊，还有双麒麟爆米花等等那些产品。没路了。看一下我看我拉痕。
哇，这个都可以中哎，我觉得太帅了。然后我们现在要走的是故事馆后面啊，有个小山坡，然后爬上去啊，然后上旁边这边会有101啊，这种还有101，还有一些世界景观所做的照。奔驰哦，别了，哇！然后上面都很多做休息区在。天使翅膀。啊！你把风打掉。转头。看到了。嗨，欢迎光临。请问小姐几位？1位。好，你们请啊。我刚才下面有看到这种的。走。然后我们现在在那个它进去里面的右上方的山。欢迎光临。谢谢光临。哦。哇，其实这个还蛮不错的，真的可以来这边走走。这是左边的山头嘛，然后这边是这边是右边的山头，这是左边的。哇，这个隧道这样拍起来漂亮。宝贝，不要难过了，我知道。不要难过。唉，真的心情蛮低落的。为什么？干嘛？最近手头蛮紧的，家里父母缺钱，然后最近又输了钱。你妈妈会看哦。真的太悲哀了。你妈妈会看哦。人生的悲哀。你看是用上环境，对，这边可以过来看看，这还不错啊，就是大人一般的老人过来走走，而且男生这地方啊，这是跟依婷第一次来，如果有喜欢的大家走，那希望大家都喜欢我们的话，都可以订阅我们。对，好，订阅一下啦。右下角。啊？是右下吗？对，右下。好，右下。好，拜拜。你在干嘛，先生？尿尿。